我在海边，我靠，这个刷点难受。我也在海边，要有傻逼刷海边，肯定刷船上，肯定刷船。大船，黑白，捏散了。躲下，这不是挺阳间的吗？这个没还刷在我脸上。我得带小船，你直接往中场，我直接去小房，我去小房，小房，我得去小房。那我修中场去了。OK，去。小船小房不要修，小房不要修。他要追死你的，我们修就好。那就我不让他。我在修哪？我在小船，你要来我这让。我不来，我等下上，我这台修完上大船，大门。中场没电梯。没带风窗插眼，没带风窗插眼。我在大门我在。我操，黑白可以吧？没事，你先跑。绕上大船嘛，我上大船嘛。黑白打4黑不是路上都不能修。我能6。小房是 VIP， 大房不是 VIP。我的大船有个好处是能打个大的。小房追我。插眼，有什么？有人在小船吗？等会儿老白吃一刀可以去小船进我大洞。我不是在吗？不用吧，我能6，我还能6。他跟丢了。那先修了。没想到吧，兄弟，我这都敢当你面翻。哎，他插眼了，可以，我还能6起来了，兄弟。我亮一个，这把现在目前。还是黑白阳间。他带着张狂，没有封窗，张狂一刀斩，没有底牌，他只能插眼带到结束。我要逼吃一刀了，他有电。我鸟盯了60，鸟盯了60，不用打。那我不打洞了，留你们搏命打洞。弄不好接，他那个有电一下之后好打。我来陪你修吧。没地方去了，太远了，要不我来修。哦，好快的鸟！我等会儿修海边。地窖在小船这边。不用直接打了，把你们运过来，然后一起修海边。等会儿上来之后直接走右边那个洞，有一个电梯。我知道往下的电梯，就是去海边底下的电梯，这样能快速接人。我第3只鸟盯出来了，OK， 牛逼啊，多鸟人！你去吧，我就不谈接了。但是洞啥用？我只为你一个人而生的洞哦。等会还是可以进那个洞啊！开门站追谁就去那个洞，进得到就是到大船，他丢不到的那个伞。这新的，卡门就有。你看黑白多好6呀！你看红夫人和黑白的差别。不会被吸吧 OK， 牛逼！我鸟出来了，你走吧。那最后一台多少？去往那个的70了。别急，我能6，我能这样平地6还行。多少了？80。还有3秒钟。亮，直接亮，可以直接亮。OK， 我把贴到大门了吗？哎，我刚从。没事，在我这。那你开小。我能6。再走。没有，我在大门。我走着大门。他没有传送，他只有技能传送。好像比你们俩走的稍微快那么一丢丢。我们只有大门，哥不是在大门。哦，好快的娘！带张狂，他带张狂一刀斩。啊？他自己传下去干嘛呀？这个人就离谱。哎，阳间黑白。洞怎么这么奇怪，紫色的好丑。我靠，要钱呐这个洞。皮肤还可以。地窖在小船。200人窗不是小船，小船是右边。哦，小船那边。地窖至少200。小船附近。哇哦。不是总比无野装好，
那的确，我在小房。没有什么图有胡锦春那么傻逼的。那个哎，闪银矿场如果上排位，胡锦杰克在海边，杰克在海边，杰杰克在海边，知道吧？杰克海边直接往小木屋来了。木屋吗？那我也去小船了。我在小船，他一旦要去小房了，我在小船修。我直接我给打动了走远了，别走随便。我去了一个他找不到我的地方，拉长跑。我在回角落修了。如果不窥屏，我根本不可他来，能知道。他要来！去哪儿了？速接，这个大洞。你们这个大洞把印带走。然后我就可以修这边无敌狂修。我把这个最危险地方变成最安全。我在修小房。确实。不想修。这他妈的猪手！可以来动。我可以动。要你要说一声啊！我跟丢了。搞我了，那挺好的。你快走，他要搞我。不会吧？要打我？我可能会打叫传过来，并没有。大房有人吗？大船。那我修大船。我小房躲一会儿，那小房这人摸我一下进来一下。我在小船里面，小房间小房里面，那行知别让猫这摸鬼来了。要盯吗？不是，我来摸我一下行知。你过来呀！他去海边了。他来海边了。我都看见他在海边了。海边傻背上挖。他走了，他去你们那儿了，他回去了。小房吗？小房。能摸好。他又回来了，你到底来不来？好，这台你修吧，我去双11。他肯定不会去双11了，你知道吗？给我保一个安全。他们是不是没钱买？他真的去了。管不管能溜呀？那杂技演员肯定比先知好溜呀。我去修。他去了。我觉得脚反光了，真的好看。小船。这比如说灵魂在他的那个脚上。九角落绕了一圈。他为什么来小船呀？在小船插了个眼。无人打了。很炫。OK， 这里双板还在，我能溜，他没了。我去海边修的。小船不要修。海边。鬼角落可以补。有没有去鬼角落？有没有？我去。有点着急，兄弟。它特效丑了点，但是那个皮肤真的好看。深渊剧透。哎，我有点想在这个火堆旁边加温暖度。大摇都有值，这个真的值。杰克一无所有。屁股痛。操，鬼角落可以补，我千里迢迢跑过来，原来是这么讲。是的呀，修了好几秒了。我还不如再开一台。我要修大门。修大门那可以不要修了，我们现在修3台，我手机这台已经60。过9个阵。那我就想打个洞嘛。你不想打个洞？那及时去救人呗，我这台都快亮了。你快亮了。放屁！不是就一点点。我先亮。这是那他们好厉害。但是我在这个洞开门是无敌的。修多少了？70。张大，我可以救。哎呦，没躲掉我的。我来救。去贴门了。你别贴门，我贴门。这边我开是无敌的，你回来会有残影。神剑手套。修多少 ？Hello。压好了。你压好了，别碰，压好了。我身上有鸟。我这边贴门必能走，而且没有任何道具损耗。亮。开门。现在就这个屎。你们走吧。开大门了。我去大门。开了告诉我，我拖动过去。这招我哪里给你？对吧？哪里干？完了。大门开了。拜拜。拜拜。
逆转未来，老吴搬不动了。没有3只鸟，你就可以认定我这局在演了，好吧？真厉哦，害！多鸟那真你上多。把没有3只鸟，上把也3只啊。又机械种，然后又猛男死亡再见。哦哟，这死人了。死了呢！吃鸟到那个洞去，到洞去好像能直接出，那洞连大门呢。哦，咻！我偏走位呢，哎呦，哇，多鸟人！哦哟，哦，他急了，杰克急了。哇哦 ，so many bird。开始了，难道这就是你分手的借口？如果让你重新来过，你会不会爱我？爱情让人拥有快乐，也会带来折磨。曾经和你一起走过传说中的爱河，已经被我泪水淹没，变成痛苦的爱。看得开心的宝贝们，记得别忘了推荐3连呀。